佳能 ES R8，我发现了一个非常好用而且实用的功能，就是它向索尼大法家录音方面的一个功能的跟进。R8内置了一个数字化的热血，还有一个数字化的内置麦克风。它跟之前的佳能的微单还有单反的录音里面的功能我发现不一样了，所以我也没太在意哈，就是它的这个电平值啊，可调的幅度更大。今天我才发现，它这个内置的麦克风，它里面降噪之后，它的电平的调节范围可以调到一个比较精确的值，就是你拿它的这个内置麦克风，已经完全可以当一个 Vlog 相机来用了。这个怎么去理解？就像大疆的运动相机一样，内置的录音不是这么简短的收音你就足够用了。现在它这个范围哈，就是我现在正在录制的，就是 R8的内置麦克风的录音的效果。而且我是今天故意把窗户打开了哈，就是外面声音会传递进来。如果是换成之前的机器，它肯定是能录到外面的底噪的，哪怕是开了风声抑噪，就它多少都会录到一些底噪。它唯一的问题是啥？就是它还能录到一点点镜头啊，自动对焦的时候，它会发出一点点吱吱吱吱吱的声音哈，就它还是能录到一点点相机镜头的声音啊，但是录到的也很小啊，不仔细听你也听不到。像这个我现在用了 RF16的镜头，它的对焦哈，声音应该是非常的轻的哈，就基本上听不到。就是我这个人啊，他会跟着我的焦点来对哈，然后可以听到这个自动对焦的声音哈，但应该声音不大。然后它的音质怎么样呢？刚刚我已经试听了一下，它绝对不会比麦拉达的这个1.2的无线麦克风的声音弱哈，就是声音基本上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跟这个 X8 的录音机的收音效果可能接近了哈。我拿这个 X8 的录音机，基本马上接上去，让大家感受一下它们的声音的区别，调到他们两个人输出电平基本上一致的情况下来录，这样就比较公平。OK， 现在插上去，这个电平还偏大哈，我把它调的一样。OK， 现在调到9，差不多哈。现在这个两个的电平 ASCAM X8 的录音机，个人觉得 R8 自带的数字化的录音机非常感人哈。OK。